今天凌晨快两点钟，台中逢甲商圈河南路上发生了两辆机车的碰撞事故。肇事机车骑士跟朋友相约烤肉喝酒，结果酒后骑车没有保持好安全距离，追撞到前方的机车。因为这个路口来往的车辆很多，事故发生当下，立刻有一辆百万黑色轿车呢，就霸气停在事故的后方，帮忙挡道救援，还开了警示灯提醒用路人。虽然说这驾驶的行为是好心帮忙，不过警方表示，这黑色轿车呢，已经算是违规临停了。机车来到路口待转，下一秒才刚起步，立刻遭左边一辆直行机车撞个正着，两车骑士当场倒地瘫坐在路中央。事发后第一时间，一辆黑色轿车立刻停在事故后方，避免再发生坠中意外。黑色百万名车闪着警示灯，霸气停在路中央，随后又有一辆轿车停靠路边，下来好几位热心民众协助救援。两台车的人下来帮忙是不是？哦，对啊，撞到当下马上就过来帮忙，因为没有那个告示牌，就是拿车挡着怕危险。事发在五号凌晨快两点，台中逢甲商圈河南路上，肇事追撞了机车骑士和朋友相约烤肉喝酒，结果酒后骑车没保持好安全距离，因此酿祸。救护车获报后，赶紧将两名受伤骑士送医。只是虽说黑色的百万轿车见义勇为停在路中央，不过警方表示这样的行为明显违规。他这样子还是一个临时停车的违规太阳，那我们会建议说赶快将你车上的三角立牌去挡在我们车辆的后方。警方表示想要以车挡道可以，但正确做法必须要在车子后方30到100公尺处放置三角立牌，再把车子开走，如此才能警示后方车辆注意，达到救援目的，也避免违规临停。是罚单，记者张翔胜炫，台中报道。